很简单啊，很简单。我已经觉得我要失败了。太难了，太难了，怎么办？陈小雨，你坐过来吧。你这一趟是有任务，我走在上领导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的任务是？不会是我。首先感谢大家来到我们今天的采访。今天除了祝福姐姐有事缺席以外呢，所有的李玉跟顾晓彤都是到场了。第一个问题，我们官方最近发布了一个各位女主们排练的视频。那么在排练或者排舞的过程中，有没有什么印象非常深刻的事情或者有趣的互动，可以跟我们的观众们分享一下？你刚刚说的那个就是我们跳舞的那一段尴尬视频吗？都是我的镜头。人家就会说啊，这都不会跳舞吗？我说哎，是。我觉得这个事情是这样的样子。他在抢任务，这么有什么任务在抢任务？反正我是那么多戏来，好像第一次跳到这种华尔兹，也不是说我们跳不好，只是说现在还没有跳好，因为这是另外一个舞种了，对呀，所以给了我们点时间嘛，演出的时候吓死。最后观众说哇，原来还是没有跳好。哎，林振宇，那个你，你的任务是不是我？那我们其实有些人是有舞蹈功底的，那在这个排练的过程中有什么样的感受呢？也很一般了，也是新的舞种。这个舞很适合丁丁。不行，丁丁跳出了芭蕾范儿，丁丁跳出了拉丁范儿。他是芭蕾范儿，我是古典范儿。不是瑶瑶姐特别要挂在别人身上，还是站不稳，就这样，一定要把重心放在你们的身上。在这个过程中有什么搭档起来的不一样的感觉吗？或者有什么新的体验？我就是比较心疼我的脚丫。你在骂我？陈浩宇老踩我脚，你要跟大家讲世界里面怎么踩的我的脚。我跟你说，他的任务绝对是浩宇，他一直在 Q 他。老鬼要暴露了！现在我完全注意力全在他的身上。我们一直在改，一直都没有定稿的那一个，所以就是也很尴尬。不知道，我感觉陈姐在说话时候一直在想，我怎么能绕到。总感觉对，他一直在想自己的，他平时说话绝对不是这样的。对啊，他刚才就是演哎，我告诉你，我自己戳到了自己，所以我没有任务，你信吗？当然不信了。你戳到我了，我说到你，我现在都没说话。顾老师跟顾老师也一直陪伴着大家，有没有什么想跟他们说的？老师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就觉得他俩很可爱啊，因为他俩其实就是搭配的特别好，而且其实我觉得胡博倒挺帅的。我们那个舞蹈都是支持别人。他每次编出来的舞都让我们觉得乍一看觉得哦好好看啊，然后但是我们一上去就，我觉得编舞老师都会有一点执念，就是在台上他们没有办法停在那里不动。对，就他们的腿啊，跟他们的上半身一定有一个部分想要动，所以我们有一次要求说，能不能这两句话就站那儿，不要再动了，就是站着，他们还是会觉得可以接受。啊，但如果他们的本能，他们就会觉得，所以梦前就要开始了。浩宇马上就要跳起来了。哦，没有。我跟他跳一个。对呀，咱俩跳一段嘛。我不要。不可能离开的。我知道你蠢蠢欲动。蠢蠢欲动。你们跳我还跳，知道？梦出绝对任务在我这。我是在询问他这种。真的，他一会儿看看我的相片。现在我发现我们都已经是高度敏感，是谁要对我发起疑问？之前有过这种女生在一起这么好的氛围的感受吗？都是假象。出了这个门，谁都不跟谁说话，不认识，好夸张，是不是？互相踩脚，是吧，陈浩源？你的任务在他那儿吗？绝对归我，你绝对不放，你现在没有没事，我可以说说他呀。谁让瑶瑶姐在那？她的任务一定是什么什么？要不你对着镜头那个说一段，给老师们说一段。瑶瑶姐说不从国外回来的，我们肯定特别好。需要的任务一定是让苗苗叔说英文。就打算今天这个英文一句都不讲，是吗？这个发一句讲不了，要说中文也行。大家还记得建组的日期吗？当然，8月14，不是7月14。我们跟玉姐说，玉姐救我！为什么？这不是你讲的吗？玉姐上。
啊，刚刚那段我没跳够。媳妇儿就在你这儿。你的任务是不是要把它这样让陈浩宇跳舞？别老师，我不让你完成。那你不让我完成，我让我完成。你俩是互相的。哎，你们其他人为什么不做任务？为什么？我没有找到契机啊。找呀！你就 Q 我。大家都这么明了吗？姐，要不你模仿一下我呗？看看，这个小看，这个小看，你模仿一下我呗。老鬼都已经暴露了，这个事情结束。大家做一些平时绝对不会做的事情。对。其实1个月实在还挺快的，虽然我们已经连排了很多次了，但是真的就是一眨眼的功夫，然后都看见了大家的努力，是吧，瑶瑶？就最后一个环节，我们来猜任务。还用猜吗？波波让陈浩宇跳舞，跳什么舞？就跳舞。多少人让陈浩宇跳舞是他的。抽到了好朋友了，陈浩宇，看你怎么跳，也许我会跟你一起跳。那波波要惩罚的是不是？反正我知道了，丁丁是我，让我模仿他。我出的任务肯定是要摘掉我一个某个手上。伟林呢？我觉得我在状况外。没有人对你下手。小鱼也没有，一直没有做任务。让李伟玲说出零零子子。期限是什么时候啊？来，我们一起来拍一张我抽的你。合照。都开始了啊！我们回去把祝福姐姐也贴上去。在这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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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踢我头顶上。在这儿，在这儿。来一段高贵的谢幕。我太无聊了，我本来就学芭蕾的，我本来就。那你来一段高贵的吧，你别来高贵，你来个反的，你人生当中你从来没有谢过的那种。所有风声的那个露出的视频结尾都放在这儿。对。哇！